62岁姓张男工星期三喺中葵涌村近富屋路一间村屋进行拆卸工程期间，突然被一幅倒塌嘅石屎墙压中昏迷。佢被送到去玛加烈医院抢救之后，一直危殆，延至星期四清晨6:12不治。据知，死者生前在其他地盘工作，因为近日无公开，先至去到事发的中葵涌村现场拆屋，开工只系得10日，点知就发生意外，警方将案件列作工业意外处理。